今天是教大家做一个很经典的黑森林蛋糕，巧克力蛋糕体哦，很多人都很喜欢的哈。好，介绍一下，我是用植物性的鲜奶油、古田巧克力。那我们今天的海绵巧克力蛋糕体，九只樱桃、巧克力米，那基本工具哈、那这个是刮蛋糕体的刮刀，好，抹刀、挤花袋，这个是挤花嘴，好，因为我们今天要刮那个巧克力，所以呢，我准备了一支水果挖球器，还有量尺。那我们要打鲜奶油啦，所以呢，我准备一支打蛋器。这个是呢，我们今天所准备的工具。所以呢，你如果要做蛋糕装饰的话呢，可能这些基本的东西你都要有哈。接下来我带大家怎么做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应该先把鲜奶油打发。这个鲜奶油我们要因为要抹它，我们是用植物性的。那动物性的呢，它比较适合拿来做内馅夹层啦，或是做慕斯啦，或是做那个浓汤那一类的。那我们呢要抹台，把蛋糕体抹得漂漂亮亮，要在上面挤花的话呢，记得是用植物性的鲜奶油。好，那我们呢把它打开，就这样打，中速打就好，不用用太快速。那记得哦，鲜奶油一定要放在冷藏，一定要放在冷藏，要凉凉的，因为你太如果温度太高，超过二三十度的话呢，那可能没办法打发。好了哈，那我们现在呢，把它打到这么硬。好，打好了以后呢，放旁边。那接下来，我们这个蛋糕体做好了以后呢，我们把它分割成三片，中间要夹馅了哈。那我们把蛋糕体平放，然后呢，轻轻的定，就是用手固定一下蛋糕体，不要让它移动。那我们这个锯齿刀呢，我们就平平的这样子走过去。当你在走的时候，不要摇晃。好，那我们就用锯的前后这样子锯。好，要小心不要割到手哈。好了，要蛋糕抹台的时候，一定要有一个这样子的转台。当然也有塑胶的，那也有这种是比较稳，你在转的时候它不会滑动哈。那我们把它放上来，一层一层叠哈。那我这边准备的是酒糖液，在蛋糕体上面呢喷一点点酒糖液，它一来呢让你的蛋糕更保湿，然后再来呢就是增加风味。然后我们在蛋糕体上面放少许的刚刚打发的鲜奶油，啊，接下来把它抹平。那我们那个抹刀在拿的时候是这样拿。是这样啦，我常常看到很多朋友是这样啦，不对哈，或是什么这样啦，都不对。你要这样子定型稳定，你才好磨哈，这样子。然后我们用尾端的这个地方把它推开来，然后记得你的磨刀呢都不要去碰到蛋糕体，哈，来把它推开来。好，那我们鲜奶油呢离蛋糕体有一段距离，你不要抹到旁边来，就这样子，大概差个一公分左右，没有抹出来。好了，那我们接下来放一点那个黑樱桃。这个蛋糕呢叫黑森林，其实它是有典故的，所以呢，如果说你这个蛋糕要叫它是黑森林的话，应该里面是夹黑樱桃，比较经典。好，那我们第二层再拿上来，我们把它喷一下酒糖液，好，然后再盖起来，稍微把它整平一下。好，那我们上面呢，一样再撒一点。好，好，你看我抹这么久了，我的抹刀里面呢没有一点点的那个蛋糕体，这里面也都很干净，这样才是对的。你的抹刀呢，不要去碰到蛋糕体哈。好，通常呢，蛋糕呢它是三层就可以了哈。好，那我们就叠这样就可以了，稍微整平一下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把蛋糕体外围把它抹台起来。那一样哈，我们也是这样子把它抹开，跟刚刚的抹法一样。好，先把它推开，然后我们再来抹旁边。我们就这样子哈，把它贴上来，然后呢把它抹一下，然后拉开。好，那我们呢，上面跟周围呢，就是大略的把那个鲜奶油
就贴上去了以后，那我们贴着我的刮刀呢，平贴在蛋糕体上。然后呢，旁边有多余的，这些多余的我们把它刮掉，因为等一下我们要整平，所以呢，你的抹刀呢要把它擦干净。好，然后你看我这样拿，然后我们刚蛋糕体就把它这样子拉平，从蛋糕体的旁边这样子拉平，把它刮起来，一样很干净。那每刮一次，你的抹刀呢可能要把它整一次哈。好来，就这样子拉起来，拉起来。还是很干净哈，因为我都没有去刮到蛋糕体。好，好，就差不多平了。如果说你没有觉得很平的话，那再抹一次也没关系哦。好，让它旁边呢有一点点高起来，然后我们再把它刮平，就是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呢，抹刀平平的拉进来，大概拉到蛋糕体的三分之一的地方呢，那我们把它抬起来，然后我的手进来就拉起来。好，那我们那个黑森林旁边呢贴一点点巧克力米哈，来，那我带大家怎么做巧克力米哈，你不要害怕，就这样子抓起来，好，就这样子贴。贴，然后呢，你要转，对不对哈？然后你的手先贴着蛋糕体，然后再让蛋糕体转一下，啊，再让蛋糕体转一下，然后呢，再贴一点点。贴好了以后呢，我们把它放在盘子里面，好，就这样子放下来。然后呢，你利用这一支抹刀呢，托住它，然后让你的手出来了以后，哎，就好了。那我们还有一个分割器。这个分割器呢，我们就把它压下去，就是做一个记号了哈。然后呢，稍微压一下，就放着就好，它就有记号出来了哈。好，有没有？就有一道一道的记号出来了，这样子。好，我们先把等距做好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带大家怎么做挤花。那我们挤花袋怎么拿呢？很多人是拿这样塞，不是这样子的哈。然后你的手掌打开，还它这样子。看可以撑多开，你就这样子撑。那我们鲜奶油是这样子放哈，拉起来，然后可以放进来，然后就这样子的塞进来。所以呢，你做一天以后，这边还是很干净，不用装太多哦。装太多的话，你比较不好，就是不好掌控。然后拉起来，拉起来，然后我们把它放下来。我这边没有拉紧，因为拉紧的话呢，里面是真空，你就不好推下去，就拉一半。半这样子拉，好，拉好了以后，我们是这样子卷，握起来，这样子卷，好。那扣子花呢？你可以正扣、反扣都可以。那我今天呢？我做反扣好了哈，就是逆时针的那个方向，逆时针这样子哈，逆时针。好，就这样子，每一个都一样。那尽量啦，让它大小啦，那个花的高度都一致，这样会比较好看。那我们在每一个扣子花上面呢，再装一个樱桃。好，那刮巧克力片呢，你不要太压力，就是说我们压下去那个力道不要太深，就这样子轻轻的。它刮起来就是巧克力花了。那还有呢，我们的手有手温，你也不要直接去摸到巧克力，所以呢，我压在那个包装盒上哈，这样子，轻轻的刮，刮起来就是一卷一卷，会比较漂亮。大概刮一些，然后呢，我们就把它放在那个蛋糕体上面。今天为您介绍的黑森林蛋糕，希望您会喜欢。